大家好，这期节目呢，我们来共同看一段视频啊，然后呢，我们就这个视频的内容啊，我们来一块进行一个点评。在这个视频中啊，这个执法人员说，我们是公有制国家，不存在着私有物品。他说这个话的时候啊，他还讲的是理直气壮。那么大家啊，先看一下这个视频。我就问一下这么多执法人员，我今天犯什么法了？宣誓一下，我是黑 ER3C 的车主，你们连个执法来吧。哎，罚吧。这儿行，这儿收拾一下。收拾吧。我是给他给你找你是不是？没问题吧？你不能给他啊。我能不能给他不是？对不起，那是我私人物品，我车是私人物品，你是交通局的，他是运管局的。我给你普普法，咱们叫叫公有制国家，不存在私有你私人物品，听明白了吧？所有的东西都。干啥？你要看啥？你干啥？不是，你先搜着。你要看啥？你跟我说啥？不是，我完了，我是拘留，我认。你要干啥？现在告那个张家分局的，不是我不明白，我不明白你们要干啥打我这东西？你说我手里请你在这调查？调查啥？调查你的违章行为。那么这个视频我们能看到啊，它是一个多部门的联合执法，主要就是上路抓车罚款吧。这个执法呢只是一个名头而已，实际就是拦路抢劫。那么这个车主呢也还是有点懂法呀，他就说这是我的私人物品啊，你凭什么扣押？但是这个时候呀，有一个执法人员就出来给这个人普法了，说我们是公有制国家，不存在着私有物品。那你说这个人是不懂法呢，还是他故意这样讲呢？对不对？那么中国老百姓有没有私人物品呢？国家的法律保不保护私人财产呢？我们先看一下法律规定啊，我国宪法对公民的财产及公民私有财产的保护呢，它是这样规定的。根据宪法第12条规定啊，首先就是社会主义的公共财产神圣不可侵犯，国家保护社会主义的公共财产，禁止任何组织或个人用任何手段侵占或破坏国家和集体的财产。这个首先讲的是人家公有制的这一块，我们不管这些东西啊，你已经说了神圣不可侵犯，我们老百姓啊也动不了，因为我们没有权利，我们根本就动不了这些公有财产，只有你们那些官员腐败分子呀才有钱动这个公有财产嘛，因为他们在管理这公有财产嘛，就跟别人骂我是卖国贼一样，我哪能卖国呢？一寸土地也不是我的嘛，对不对？要卖也只能是你中共里头掌权的人去卖嘛，对不对？然后我们看这个第13条啊，它是针对私人的，它是这样说的啊，公民的合法私有财产不受侵犯，国家法律依照法律法规保护公民的私有财产和继承权，国家为了公共利益的需要，可以依照法律规定对公民的私有财产实行征收或者征用并给予补偿。这个里头呢有两层意思，第一层意思呢就是你合法的这个财产呀，我是保护的，这个他现在是给你肯定的，但是他又加了一条呢，在国家需要的时候呢他可以征收，但是这里头他也讲得很清楚呀，我征收征用呀，我要给予你补偿嘛，对不对？那么我们按照这个视频里头这个情节来看，他这个不属于国家征收的情节嘛，他就是要给人家罚款嘛，对不对？或者是要强行拿走人家个人的财物嘛。那么他说我们这个国家呀不存在着私有物品，那你说这个人是无知呢他还是坏呢，对不对？按道理来说他作为一个执法人员他应该懂一点法律嘛，那么他就连这个基本的宪法呢他也不懂，他还觉得理直气壮，让人感觉到呀他是奉旨抢劫一样，好像这个公有制国家呀私有财产就能随便剥夺一样。当然啊，我这么多年啊对中国这个法律的理解呢，它是这样的，说一套呢做一套，这个宪法甚至是法律在中国呀就是一个笑话嘛。你像国务委员外交部长秦刚也曾经手拿着宪法呀宣示这个宪法的权利，最后呢他连自己也不能保护嘛。这个秦刚可能是犯了党纪国法，这个我们都承认，但是你在处理秦刚的时候，你让秦刚享受了这个宪法赋予他的权利没有？完全没有嘛，就像一个黑社会一样，直接把秦刚一抓呢就消失了。那你说像秦刚这样一个副国级干部，宪法都不保护，那么怎么能保护我们普通老百姓呢？所以他说的这个保护私人财产呀，他前面是有条件的，就是说你这个公民的合法私有财产。那么什么东西是合法公有财产呢？对不对？那么这个是由中共认定的嘛？他认定你是合法的就是合法的呀，他认定你不合法
那你就不合法了嘛，那他就可以没收嘛。那如果从这点上来讲，这个执法人员呀，给人家讲的也是正确的，这才是法律的精髓呢。意思就是你看到的那都是骗你的，真正党国给我们交代的呀，你们就没有什么私有财产，到必要的时候呀，我们想拿我们随便拿，这才是党国内部人员呀对这个法律的理解。所以啊，中国那些法律啊都是骗老百姓的，骗老外的。他如果按照这个法律去执行啊，中国都变得好得很了，中国各种法律都有。但是为什么他不是一个法治国家呢？因为他制定的时候呀，他就是想用这些法律啊来骗你老百姓的。那么这则视频呢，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如果你喜欢姜太公频道呢，请订阅、点赞、分享，感谢大家观看，谢谢。